着红条纹长发披肩的女子是四岁男童的姐姐，她着急在医院急诊室来回走动，因为就在早上十点多，四岁男童疑似遭母亲的同居人喂食毒品，紧急送医。情况甚至有点异常啊，嗯嗯嗯，啊，甚至差不多是九分左右，啊，另外他们的一些检验报告来看的话，哦，那肝肾功能是还好，啊，不过肌肉酵素有比较偏，表示他可能有一些横纹肌溶解。男童年仅四岁，出现亢奋、痉挛等情形，医师用排尿法让他排出毒品。母亲虽然曾表示男童是误食黄姓友人桌上的毒品才会发生意外，但警方认为案情并不单纯。根据该名儿童母亲的说法这名儿童确实是使用毒品毒品所致造成身体不舒服之后才送医来做急救。这个持有毒品是妈妈的同居人，那之前的部分是有家暴案件，那家暴案件的部分我们也在进行处理中。他可能就是摆放在桌子上，然后他就是不慎的时候他就拿起来，然后就误食，因为小朋友本身有多重障碍。男童是母亲和前任男友所生，目前跟现任的男友同居，两人最近吵架谈分手，双方发生多次的口角，还有家暴记录，男方疑似不想分手才会喂食毒品，警方将传唤黄女的同居人到案说明。记者朱丁龙、杨雅玲基隆采访报道。12月28日起，中天综合台黄金九点，让爱飞扬。